皮皮虾跟我走，我的天哪，这个头我得留着，因为那个虾的皮皮虾虾头一直越嚼越香，哇，全是大黄膏，现在很肥很肥，超肥，这种就是这个季节最肥的时候。你看在外表你看不出来，你看到没有，里面都是带这种大黄膏的，一根儿，我看到哇，这种也贵，好贵，你看这个也是大黄膏，哎，这种就是小一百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